加油，加油，好样的！对，您把他脑袋上那个水给他擦一擦，别让他滑。加油啊！这个好累的，对于狗狗来讲，它走一次消耗很大的体来吧，力。来，完全不敢动了，头抬起来，来吧，来，那个腿就这样腾空了。来吧，来，好样的，好样的，哈利。好样的，来吧，嘿，漂亮，来，行，来，好，来吧，来，好狗。哈利的第二次挑战开始了。我看到这一次哈利行走的速度明显比第一次慢了很多，他非常的小心。来，看这，哎，保持平衡，来吧，来，好，来吧，好。因为他的体力的关系，上不上我自己心里也没数，反正尽量的努力吧。好，来，耶，好的，好，来，哎，漂亮，哎，好的，头抬起来，耶，头抬起来，来吧，来，好，漂亮，来，哎，好，这边，来，这边靠，来吧，来，哎，来，哎，好的，来，靠。在 S 型绕桩的时候，陈伟有意的增加了哈利转弯的弧度，以防再一次出现第一次背心挂住立杆的情况。但这也无形当中增加了哈利的运动强度。好，漂亮，慢一点，好的，定，注意，保持平衡，来吧，来，好，好，下个阶段来了，又到了哈利第一次失利的这个台阶，这是整个挑战最难的部分。看得出来哈利真的很紧张，他的腿抖得很厉害。好的，哎，好，来，坚持，来吧，来，好，漂亮，来，这边，靠这边，来，哎，来，靠这边，来，哎，来，哈利现在紧紧地夹住了尾巴，大口地喘着粗气，他的每一步都走得非常小心。坚持住，这是哈利的最后一次挑战的机会了，他能够成功吗？慢点，来吧，坚持住，来，好的，这边，往这边走一点，这边来点，来，哎，漂亮，慢一点，来，这是很辛苦的啊，来，慢一点，好的，来吧，慢一点，好嘞，慢一点，头抬起来，来，快胜利了，来吧，来，好，来吧，来，快再坚持呀，来吧，来，快再坚持呀，坚持一下，来，再上来，哎，好，哎呀，好，太漂亮。